我是皇后，你是皇子。皇后，喂，我们的三皇子是不是想知道我是谁？你想的都快发疯了。你这是拿你的命去赌。反正我也杀不了狗皇帝，我想到了另外一种报复他的办法。良辰，疯子。可你们父子俩不就喜欢我疯吗？我越疯，你们越痛苦。你知道我们现在的关系对不对？你知道你现在在做什么吗？昨天夜里身在何处啊？他想看天下大乱，那我就让他看。良辰，这天下之大，却没有我们的容身之地。来人，把这个乱臣贼子给朕五马分尸！天子之怒，我们承受不起第二次了。我也是天子。